这首歌是中岛美嘉的 Yuki no Hana， 雪之华送给大家。I'm not afraid to die.
刚带来很多那个翻唱的歌曲，接下来下一首歌呢是我们即将在一月的时候要发行的单曲，这样子。所以今天呢，就抢先的来给我们英哥的朋友分享一下。应该还是圣诞礼物吧？啊，今天的圣诞礼物可多的呢。好，那刚刚接下来要带来下一首歌呢，我相信一定很符合大家的心情。因为现在冬天嘛，很冷，就赖床的时间比夏天多了一倍。对，所以呢，就是有时候你会想说啊，被窝好温暖哦，啊，有工作要做啊，明天再说好了，今天先这样。所以呢，接下来下一首歌就是一个想要稍微偷懒、稍微窝在被窝里面的心情，带来这首《今天先这样》。是第一次听我们表演的，你不要乱说，很多人，今天很多人是第一次听我们演出，那再来跟大家自我介绍一下好了，我们是学员启智乐团，那今天非常开心呢，能够在这边跟大家分享我们的音乐，那但是刚才有一些没有举手的人哦，我想问一下，有没有人昨天跟我们一起在线上听那个我们最新发表的那首主曲的？
很少，没有人，太好了，那你们就第一次听了吧，对不对？而且越听越怕。对，又是一个圣诞礼物。没错，接下来下一首歌曲呢，就是对，刚才上一首歌是我们还未发表的歌曲，对。那接下来下一首歌曲呢，就是我们最新发表的歌曲。那这首歌曲呢，它是一首主曲，那也是非常多经典电影歌曲的一个总和。主曲，对，没错。那接下来下一首歌为大家带来的呢，就是电影主曲。曲试出，所以呢，欢迎大家喜欢我们今天的表演的话，请记得到
FB、IG， 然后 YouTube 上面搜寻《寻人启事》，就可以找到我们更多更多的作品了。希望我们今天晚上回去的时候，我们的电影族群点阅率，今天这里有十万，对，瞬间多十万。好不好？谢谢圣诞老人，都是我们圣诞老人。对，其实今天有大家的陪伴，也是对我们来说是一个很棒的圣诞礼物。是的。那今天我们带来的最后一首歌曲，也希望可以成为大家的最好的圣诞礼物。带来这一首《礼物》。谢谢寻人启事。